你是被打呼困扰的人吗？你知道为什么会打呼吗？造成的原因是舌头软腭组织放松所导致的。当你放松的过程中，呼吸道会变得狭窄，所以当气流通过的时候，会去震动我们这些软组织。那怎样容易打呼呢？该怎么改善？第一个，平躺的时候是比较容易导致打呼的，想要改善的话，改成侧睡。第二个原因呢，鼻塞的时候或者是过敏的时候，鼻子不通了，所以我们只好靠嘴巴呼吸，导致喉咙的震动更加的明显。改善的方法呢，可以利用热水蒸汽帮我们畅通呼吸道。第三个原因呢是肥胖以及下巴比较短。那肥胖的人，因为这边可能会变得比较肥厚，我们就会去堵塞到呼吸道，呼吸道就会变得更加的狭窄，所以打呼的声音也会比较明显。可以利用训练这边的肌肉去改变打呼的这个习惯。第四个，喝酒跟吃安眠药会让我们的肌肉更加的放松，呼吸道就会更加的狭窄，所以就更容易会打呼喽。第五个原因是因为你有呼吸中止症，会导致呼吸道都被堵塞住，一定要赶快去就医哦。所以你找到你打呼的真正原因了吗？